却在6月份董事会中把接班6年的董事长罗才仁、吴玉景撤换，由二姐夫陈荣华接大位。中国环境的这个改变，以及双印投资上的这个不是那么样的顺畅，所以导致振兴公司呢这几年的这个获利能力呢稍微的下滑。同业分析，投资失利加上大环境变故，让振兴获利一路衰退。翻开振兴财报，罗才仁接班振兴6年期间，每股获利从2013年5块多往下滑，2019年降到1.07元，而今年前2季更是连1毛钱都不到。挽救轮胎王国，据说逼得罗才仁2位姐夫出手，由长期驻守振兴大陆厂的大姐夫陈秀雄担任副董事长，而董事长宝座则由已经退休的前总经理二姐夫陈荣华回国担任。那据闻呢是2位姐夫呢，说服了这一个大哥来支持他们的这个改革的计划。结合振兴长子罗明和持股，姐夫阵营狭的优势，在11席董事中取得6个席次，大于罗才仁阵营的5个席次。姐夫联手逼宫拿下董座，振兴变天，也让一向低调简约的罗家再度成为瞩目。三立新闻林玉哲、黄大峰、魏雅婷综合报道。